实是一个宽宽的裤子，然后呢感觉好像是裙裙呢，可是它其实是一个大宽裤，然后呢这边呢帮大家遮住其实你们最害怕的副乳哦，所以呢不用担心。然后这件呢上身是做这种松紧的，所以呢不限身形大家都可以穿，然后长度你们可以看一下，它就比较矮一点点啦，所以但是我也不至于会落地，就算是150公分也不会踩地，所以不用担心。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奶茶色，它是非常非常浅的，所以呢怕变黑的，我觉得在剧院这一部分呢应该是不会选到变黑的，不用担心、我觉得不会，因为我觉得这一件它是那个白色的底，就是比较干净的底，所以它有一点提亮的效果，它是有点棉麻的材质，所以呢在这种炎热天气又透气，超级透气，真的，哎，它是那种飘逸的，就是很透气然后又飘逸，其实你们而且它不用怕透，因为上面都有印花，对，那上面有印花的话你们就不用担心，它没有到就是很紧，所以我觉得它的这个松紧你们不用担心说它很紧会不舒服、这个是弹性刚刚好，而且你看我这样拉它的弹性超级好，有没有，它可以穿平口哦，把那个肩带塞进去，对，然后如果想更美观的人当然可以穿平口的小可爱，我觉得会更 sexy 然后更夏天。